继续登个新闻现场，这武汉肺炎的病毒，听讲是来自野味，所以讲即马食野生的物件，拢互人感觉真惊吓。拿枪举起来咧找目标，是咧台湾的原住民文化，这个野味料理嘛是算讲其中的一项。不过武汉肺炎的这个病毒源头，就亲像是对这个野味来的。即马大家若讲到这款野生山产肉，就走到喷卡景去。最先前的处理方式，我们一定是先把它内脏弄干净，经过微烤、微熏之后，再做，最后就是要煮熟。以卑南族来讲，料理这个野生山产肉，因上接用的处理方法就是用生的，唔是青食，所以就无来爆发过感染的病症。因为伫个咱台湾这个野生山产肉，差不多拢是对迄个无污染的环境来的，这甲中国大陆迄款人工饲的就差真济。没有跟大陆不一样，他把它用一个圈圈把它圈起来之后，他想要去救自己，那就可能就靠人类用药物啊把它医好或怎么样。根据上新的资料显示，讲新型冠状病毒的这个基因，甲密布的冠状病毒，因的基因型是要活。医生嘛来提醒讲，若是要吃野味的，就一定爱加煮好食。上次应该大陆上面那边的野生动物的管制，应该是要管制的很严格的。猪肉为什么不煮？不一定要吃得很熟，因为猪肉条虫会在我们肠子里面会被勾住。台东县政府农业处嘛呼吁讲，伫个防疫的期间，民众要是较莫去食这个山产肉，唔通为着兴食，这个病毒是安尼食会入去摕袂出来。记者综合报道。